其实，在翻开第二张的时候，就看到了我们金龟子和那个王宁老师的这个一张合照。这张照片挺有特点的，上面是一个三十年，对，这一看呢，就是应该结婚30周年吧？你看，30年珍珠婚嘛，珍珠婚啊。这张照片是在青海的一张这个手机上的一张照片，我们俩很少有合影，除了那个结婚照之外，就很少有，就是有时候他不愿意跟我照，我也不愿意跟他照，然后我们俩感觉反差有点大。所以这张照片呢，照完了以后，当时我们选30年照片的时候选了半天，后来就觉得这张特别合适。看您二位这么幸福啊，其实你知道，就是我曾经就第一次知道金龟子和王宁老师是两口子的时候，我反复确认了好多遍，就是不知道您身边朋友有没有跟我一样的这样的感受，就觉得，就您二位怎么能走在一起？有这样的感觉吗？有一种串台的感觉。对对对。啊，其实我们两个人是大学同学，他比我稍微长一点，因为他之前在青岛电视台已经是一名主播，然后才去上的学。在大学期间好像还好，后来等出了校门以后，我真正的去主持少儿节目了，然后他主持新闻联播了，两个节目可能就反差的特别大，再加上我们俩做了这两个工作，但是我觉得在生活中还好，不管身高啊长相差距有多大，但是我觉得我们俩心还是很合在一起的。两个人两个节目是完全不同的两种状态，就是我们也觉得生活当中是不是王宁老师也会是比较严肃的一个人啊？比较严肃，反正我们家里头我要说10句话吧，他可能就一句或者一句都没有的就说好，可以。他是比较内向，观察类的，看听比较多，虽然说的不多，但是真正拿主意的就那么一两句话，我觉得也就够了。所以我们家大事小事还是他在拿大主意，我就是一天毛毛叨叨很多很多的话，基本上都不是重点，都是给生活加点佐料的那种。其实王宁老师播新闻联播工作压力还是挺大的，那种直播的感觉，所以有的时候他也写点这种打油诗啊，我觉得写这种诗的时候很多人可能是享受不到的，这种诗现在我都留着，他有这个习惯以后，我都是给他准备一张白纸一个笔，跟朋友聚会有点晚回来的，都是他自己写完了就悄没声的放在旁边，我们都是第二天早上才能看到那个他写的那个小诗。因为我们家大事小事生活上的琐事我管理的比较多一些，当时我记得还有一首我出差了，然后他说第一天老婆不在家心里乐开花啊，终于没有人管了，自由了。第二天老婆不在家像脱缰的野马啊，第三天老婆不在家两眼一摸瞎，什么都找不着了，不知道什么东西放在什么地方了。第四天老婆不在家就像孩子没了妈，然后就老问老婆你哪天回来呀，出差几天呢，我说哦马上明天就回去了啊。实际上我觉得他还有时候像个小孩一样。哎，那我想问，就你俩生活上是这样，就是在生活当中如果要交流起来工作的话，会互相给意见吗？就会互相看对方的节目然后说他的那个新闻啊直播我蛮紧张的，直播的时候我基本上不看，不看电视啊，知道他第二天要上班又是直播什么的，我们都不敢有些什么大事啊或惹他生气的事啊，尽量都避免，怕心情不好影响他，因为我觉得他的工作还是蛮重要的啊，一直在我心当中是分量很重的，然后但是我的节目他一般都不看，然后就是他就说哎呀你就跟小朋友好好玩就行了，他说老婆你是有专业的人，你是专业人才，所以他很相信我。那这个王宁老师生活当中这么大的压力，他会有什么方式来缓解这压力？他比较安静，不喜欢像我似的特别热闹，他喜欢安静，比如一个人独自喝茶呀看看书啊，有的时候喜欢他有小环境当中朋友一起来喝茶聊聊天，他的朋友特别多啊，山东人本身就比较豪爽。对对，那您二位以前上大学的时候也是这样的性格吗？基本上性格差不多，上大学的时候他更内向，然后说什么话脸还红呢，见到女生脸也红，特别腼腆。